哎呀，这个才多呢，你看这花，哎呀，绿绿的，哎呀，太厚了，你看，今年的苇子，你看呐，太厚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牙，你看我们这苇子，看不呢，全开花了。目前看着确实挺不错的，是不是？就看过两天，到六月份有没有雨季，能不能下雨。要是过两天能下雨的情况下，这些五味子也就是定局了，今年大收五味子都能成。结果的时候就需要水分，只要水分充足了，它全能做足。完了，去年放生五一当中，完了碰了那一片五味子，完了有一天我最多的时候采了100多斤，你看今年要是多，然后一天也能采个说呢，七八十斤，八九十斤那是轻松的，100来斤。我背过了老多次100多斤的了。那有一年在海云山和你妈他们还有你舅是吧，我们上山去采，那也是碰了一大片苇子，我们就采一人都扎着口一袋子了。俺们是说讲的，得翻个小山杠子就回家了，走到山杠顶上，然后离摩托车能有个500-600米了吧，俺们把袋子放那了，俺们扎着这个围裙。说两句下去再溜一围去，没想到在家又碰了一片，这会儿连裤子衣服都整来了，然后是包的，你知道裤子衣服都不穿了啊，然后脱掉它，然后成苇子，你知道那苇子，这也装了袋里，我采了装袋里，我回家一称100多斤，哎呀那天给压的，你看500米啊，给我累得够呛。然后你妈那天也背个70-80斤，你像咱后期的苇子油籽的时候是最漂亮、最压衬、最好。那你们那个衣服裤子不都得自湿了？那不是苇子流水吗？就流水啊，然后自湿了也挺高兴的。去了反正没多远，绷着那当，然后倒着袋里，本先袋子是扎嘴一袋子了，再家伙一倒完了，扎不上了，缝口吧。选个你像这样式的小书柜，把这头给整上了，然后把那个袋子穿个洞，然后就那个绳子穿上去。油籽的时候，尤其油籽的时候是最遭罪，背它那里边得放塑料袋，你要不放塑料袋哈，背着的那个这个五味子那个水啊，它顺着这个袋子它多呀，压的那往下淌水，淌水就是哩啦啦整的你裤上，这个腿弯的呢，能叫五味子水都能给你杀烂乎，杀的都是起那一层那个皮子，皮给你杀掉它，然后哎呀那痒痒啊刺挠，然后你就挠，然后就长嘎巴，哎呀那家特别遭罪。我们一般的情况下都约一把草，和你妈他们都垫着腰子的，垫的高高的，这个袋子这么一撑下垫高高的，它水就会往地下流，滴的不到你后背上。那五味子水不是好东西吗？是好东西啊，它杀人呐、啊。就像采菜似的，拿塑料袋装不行吗？是大塑料袋。对啊，塑料袋白扯。就大塑料袋啊，就采菜咱用的塑料袋。有时间大塑料袋，你像休息时咱往地下一扔，不注意，树条子扎破了，一下就给捅漏了。嗯。有些那个硬草棍子，挪了硬草都能给戳漏。对，这是。然后背回去，然后过完秤之后，人家。收购苇子这帮老板，人家不让你倒袋子，人家直接把你叫你往那个大盆里倒，他们都有一些大盆，倒完了之后，人家把顶上那个苇子干的，慢慢的就收出来，剩下那个的苇子水哈，人家都留着喝酒，人家留着泡酒，跟白酒掺在一起，啊，多带劲呐！然后其实我也就是不愿意喝酒。我要是愿意喝酒，我还找琢磨怎么整点儿。